费大哥，你看模仿者这么多，那我们今天现场呢也来了很多的这个牛魔王，是他们都是模仿达人啊。刚才影子也说了，是啊。其实我要告诉你，有2位选手都是非常特别的，为什么呢？他们是男生，但是模仿女生的歌。哎呦，这就很厉害吧？厉害。特别想介绍给您，是。然后一会儿呢，想让您做个点评。对，关键是想让您猜一猜他们模仿的是谁。哦，这样子啊？对呀，考一下您。不过我想应该难不倒我。您在演艺圈这个拼搏那么久啊，这个您应该敢于接受这样一个挑战吧？是，跟很多歌手都同台。是，除非他们模仿的实在太不像。对。也没准他们模仿的，您还模仿过呢。很多人都有一些小动作啊，或者是他的歌声的特色。好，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吧。一起看一下。好啊。来，掌声有请周洋、袁凯。真的，小朋友告诉你们，你们能站到费大哥身边啊，此生有幸啊！哦，2位是模仿不得了的。刚才就听他们就说了，是天哪，这节目非常精彩。啊，要我来做个看看猜。对，要你猜一下好不好？对，谁先来？哪位？周洋先来吧。周洋先来，好吧。千万不要紧张。好。我跟你讲，唱不好从此演艺圈你就不要混了。对，你不要相信他的威胁。太多压力了。明月几时有？把酒问青天。哎，发现了，这个声音的脆度，而且加上那个尾音啊，突然就说停就停。几时明月几时有？哎，好，有，收很快。如果没猜错的话，王菲。厉害了，费大哥！厉害啊！我觉得费大哥抓歌手的特点抓得很准。没错，刚才总结得很准啊。突然，哎，说到那儿，他就切得非常清楚。对啊，这是王菲的特点。看看袁凯怎么样？明月几时有？把酒问青天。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？你想看这声从哪儿发出来的？对，我在找身上有没有装什么录音机或者。应该是邓丽君。对，哎呀，给我猜中。邓丽君的特点是，就是特别温婉，她的尾音的地方啊，特别的甜美，加上那个将要收掉那个音的时候，收音收得很美。哎，对。费大哥示范一下，就是您刚才说的那个收不住的那个音。主要是给袁凯示范一下。对，给年轻人做一个榜样了。对。这个我。对，因为我知道费大哥唱歌也是有特点的。碰到了高手，满头大汗。费大哥唱歌的特点就是强弱，你会觉得他的歌跌宕起伏啊，就强弱特别明显。对，费大哥唱歌，让我们互一生啊。有屁股有那个屁股的角度很有。不好意思。对。费大哥您别翻脸。是，我唱歌，以前我也不承认，后来不得不承认。回去看看自己录影播放的，真的是这样。让我。但是真的是您的风格，大家已经非常喜爱了，就是看着就是那么舒服。对。费大哥，为什么就是您唱歌的时候手势一定要是这样子，然后腿一定要弯成这个角度，然后屁股要微微有一点翘？这是您特别设计的，还是浑然天成的？这个其实啊，这不是好的示范，应该这个学唱歌的时候，这个台风这个仪态方面也要这个列入这个好好的去修一下。就以前都没注意，只专心的唱歌啊，就很多这个打拍子的这个抖腿呀，自然还是这个屁股就撅起来了。在这个唱高音头又要抬，这个也是不标准的。真的很多美声的这个唱得很高音的时候，一样的头都稍微都不用的啊。我这是不太标准的了。没有，怎么舒服怎么好，变成大家模仿的一个感觉，一个商标了。但是费大哥有一点就是银行差得太远了，对。对，给着年轻人做一个示范。不错，刚刚就说，一听就不让我猜到这个邓丽君，因为就是听她。您示范一句嘛。明月几
时有把酒问青天。他是气哇，你的 key 也蛮低的嘛。那王菲嘞？王菲呢？您教一下这个照我的 key 的周洋话是这样，再升高一点好不好？哦，明月几时有？把酒问青天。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？退出去的时候，哎，真的，你这首听到这样的歌声，你会有画面感啊，就是感觉他这个在这个唱的这个做工上面非常的细腻。是，谢谢费大哥，谢谢啊！我觉得他们两个今天真的是受益匪浅。这样，刚才呢，他们俩只是每人都唱了一句。对，我觉得如果唱整首呢，他们会发挥得更好。哦，那你想不想听？我想听。好，那我们先请周洋，好不好？哎呀，好，要来一首什么歌？为大家演唱一首《红豆》。好，来，掌声有请《红豆》。